现在呢，要开始创作我的封面女孩。所以这个封面女孩什么样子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开始展现我的绘画绘画天赋。铅笔，紧张一点。嗯、哦，还是美有，黑色。哪个轻好一点？ <noise> OK，来星星，我妹妹，<laughs> 这是个金发女孩。嗯，这个就是我心目中的我的封面女孩。怎么样？没有翻车吧？哇哦！ 再来展示一下。